国庆受伤这段期间啊，像是也让这个郑乃文有机会上去嘛，在例行赛的时候有就是固定先发的这个机会。那其实在，郑乃文的时候也是讲说他在这个总冠军赛代打的时候，其实也表现得不错，心里会不会觉得有压力？我自从同一次郑乃文来了之后，我就开始有压力。真的吗？对，因为其实我很早就觉得他是一个很有未来性很好的选手。有受到威第一个胁是不是？有他身材好啊，他的 power 啦，他的手背啦，这是大家都有目共睹的。所以，我跟他是同一个位置的竞争者，我是不是要更加努力？所以其实心里对。会有暗暗的觉得，真的会对对担对，不心。过很高兴的就是我不在的时候，他也是帮我扛起，真不的。只是帮我了，他也是帮球队扛起一个很大的责任。他也做得很好，这也就是我们球队为什么战绩会这几年来会一直的这么平稳呢？就是板凳的深度。我相信郑乃文如果他在其他的球队，他也是一个可以先发的选手，不对。过我们提到说这样子，虽然说国庆心里难免会担心，但是球队有这样子一个这个人选的话，其实是良性竞争啦，对，这大已家经会是良更，性竞争，不会有说什么勾心斗角的想对，法。当然是会大家越来越精益求精，希望我比你更好，你比我更好，看谁可以站上先发的位置就对了。那国庆来聊一聊，在这7场比赛当中，我们知道有历经了跟相对。连续第二年又打到了第七战，才一决生死，决一生死。那这7场比赛当中，有没有让你印象最深刻的比赛？其实。这2年哦，就是第七战是让我印象最深刻。是吗？尤其是第九局，我们要下去防守的时候，那时候真的是最紧张。尤其是昨天晚上第九局要处理掉兄弟的三位打者，那种心情真的是忐忑不安了。因为三分总是觉得不够，3分应该够吧？你要想兄弟的实力啊，对，兄弟的实力，我觉得三分还是要要很小小心。心，对，对。所以在那个要最后那九局下，我上去守备的时候，其实心里都一直在想，球不要打来我这里。我们那时候就有在电视机前面讨论，其实我感觉想说，千万不好要打紧我张，这里，千打万到，不要我这里。对，就是因为有这种的心情哦，所以这种印象我永远不会忘记。会不会是因为球员在这种很高张力的比赛，大家可能在这种可能只有差1分、差2分，或是在平手的情况之下，其实球员在上场守备，就像国庆所讲的，大家都会觉得说：“哎呦，球不要打到我这里，球不要打到我。”是不是因为说太过紧张，造成肢体僵硬，才会让这一次的总冠军赛失误率也颇高？是因为这我样的就原在因这里吗？承认啊，其实昨天的第九局下午，是一整个系列赛里面最紧张的时刻，因为球队领先。我那时候守备的时候一直在想，就交给嘟嘟来处理好了。结果很高兴的就把它处理掉了，嘟嘟，光没有。靠他一个人就可以处理了。OK，就他还好。那你有感谢嘟嘟吗？就是你把它处理掉，还好没有弄到我这里来。我想要感谢他的时候，已经一大堆球员已经跑出来了。高志刚现在已经跳到他身上去了。我是球赛结束之后，嘟嘟一个人的时候，我就从他后面这样猛抱他，这样感真的。谢你，感谢你，这样你帮我们达成这个任务，这样子，真的，对。所以在这次比赛当中，其实有一个破纪录的比赛，打了17局，那时候自己觉得心里有没有觉得已经快要不行了？我那时候真的是靠意志力在撑的，因为打到我印象最深就是打到13局的时候，我以前高中的旧伤就是我腰，就是手背的时候已经很不做舒痛，服了，哎，对，就是打了太久嘛，一直站嘛，就感觉说脚酸，然后一直酸，不知不觉腰也开始不就舒全服了，身都开始不舒对，服，可是既然都打到这种地步了，我想说就只能豁出去忍耐着打这样子啊。虽然是没有帮球队贡献啦，对，你有印象吗？那场比赛，有啊，八当然支零哦，有，对啊，有被队全友台湾最糗闷吗？的男人，全台湾最闷的男人，队友一直亏你吗？还是安慰你？队友不用亏我，我自己就知道了，对有啊，那时候觉得因那样，为很多关键点在我这里啊，然后其实我只要有一次的机会把球击出去，就不会有就不。庆功宴就就不会在昨天了，对，可就能，是因为这个的问题哦，其实
回去了真的好难睡哦。那个晚上你怎么度过？就眼睁睁先看老婆睡着了，我才睡。哦，真的吗？啊、睡不着，真的睡不着。嗯哼，可是心里真的很挣扎。不是啦，可是我们看账面上的数据是8-0，但是其实也不要怪国庆，其实当中有两球你也是打得很猛啊，对不对？嗯、哦，讲到这个，嗯，周思齐在这个系列赛他不知道接我几颗球，要不要去找他算账一下？不过这也是球迷爱看的秀啊。嗯，对，不是就是喜欢看挤得漂亮，接得漂亮嘛。嗯哼，所以。也要感谢，其实象迷也是要感谢周思齐给台湾的球迷带来很多漂亮的 play。嗯哼，对。OK， 好了，这个阶段我们跟国庆聊到非常多，在这个总冠军系列赛7场比赛的点滴过程。那么稍后呢，我们还要再跟国庆聊更多有趣的话题，不要走开，马上回来。